好，现在为各位介绍的是进阶程式设计里面的 Python。那今天的主要的目的呢，是介绍 Flow Control， 就是流程控制的部分。那我们来看一下在 Python 里面的这个 If Then Else 的写法哦。那通常我们在程式里面的几个重点哦，一个就是基本的输出入，再来就是流程控制。那流程控制之后呢，会有字串，流程控制之后呢，会有这个阵列，哦，那阵列之后呢，会有这个函数呼叫，哦，大概会包含这几个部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 if then else 在 Python 里面的一个写法，哦，那左边呢，各位可以看到它一个基本样子，哦，就是用 if， 然后呢是判断式，条件成立的话，哦，它就会在这边，哦，执行 statement，哦，那如果我们要加 else if， 就是说如果上面不满足的话，我就再进行另外一个判断，哦，就用这样子，哦，它的缩写变成 ELIF， 然后后面呢也是一个判断式，哦，那条件成立就做这些事情。举一个例子来讲，让使用者呢输入一个分数，然后回传这个分数呢是及格还是不及格。所以我们让使用者 input 输入之后呢，哦，转换成整数，然后把它放到变数 score 里面，哦，那我就判断一下，如果呢我的 score 大于等于0，哦，而且呢 score 小于等于100，就是你现在输入的这个数字呢，它是介于0到100，我才认为你的资料是正确的。那否则的话呢，哦，就会到第七行，哦，如果上面条件不满足，就是你是负值或者是超过100，它就会跳到第七行，然后并且执行第八行的指令，哦，就会输出这个输入格式不正确，哦，资料范围不正确。好，那如果是资料范围正确的，接下来就判断一下你的 score 呢有没有大于等于60。如果有的话，就执行第四行的这个列印，哦，合格，哦。那如果说你的分数呢在60以下，哦，不含60，那它就什么显示不合格，哦。所以这是 if 的一个基本的写法。再看一下第二个题目，哦，输入一个整数，判断是奇数还是偶数，哦。那我们知道奇数就是用2去除之后的余数是1，哦，那偶数的话就是用2去除之后的余数是0。所以呢，我们让使用者输入一个数字之后，然后呢这个 v1，哦，转换成 int，哦，放在 v1 里面，然后 v1 呢再用2去除它，看余数是多少。如果它的余数等于等于0，代表它是什么偶数，否则的话呢就印出什么奇数这样子。那要注意到的是 if 后面的判断式后面，哦，是冒号， else 后面呢， else 后面也是要加冒号。那条件成立之后要执行的呢，指令要往后退，哦，用这样的方式来做区隔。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三题的部分，哦，输入西元年，哦，输入西元年，然后呢它会回传是否为闰年。那闰年的条件就是每四年一闰，哦，每四年一闰。好，那如果说是逢百年的话，哦，逢百年又不闰。可是如果是400年，哦，如果是400，哦，400的倍数的话，哦，400的倍数又有闰年，哦，这是它的一个基本规则。所以我们在写的时候呢，先从第一关开始，哦，如果你刚刚输入的那个年份用400去除之后的余数是0，也就是说这个数字是可以被400整除的，那代表什么？它一定是闰年。否则的话呢，哦，上面既然400不能整除它，所以我们要去测试它是不是可以被100整除，哦，比如说公元100年、公元200年这种，啊，如果它可以整除等于0的话，那就代表什么？它是平年。好，那如果说400也不能整除，100也不能整除，那我们再确认一下它可不可以被4整除。如果可以被4整除，代表什么？它是闰年。哦，那如果上面的条件都不满足的话，那一定是平年，所以最后第八行是 else， 然后呢如果上面都不满足，就会进入第八行，然后呢接下来执行第九行，显示什么这个好平年的部分。 OK， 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哦，这边呢是一个练习题，我们让使用者输入，哦，一个数字 x， 然后呢计算它的 y，好了，但是呢它有条件，哦，当 x 是负一的时候，它的计算方式是3乘上 x 的平方这样子。好，那如果 x 呢介于负一到一之间，
那的式子就是前面这个 x 的三次方加上3乘上 x 减3。但是呢，如果说 x 是大于1的话，好，那就是2乘上 x 加3，好，输出的 y。好，所以这边的范例是输入负5的话，好，输出是75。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程式怎么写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哈，我们刚刚的题目是让使用者输入一个 x 的值等于 int 对不对？括号 input， 我让它 x 等于，好，让使用者去输入。输入完之后呢，我们判断一下，如果什么 x 小于负一，好，如果 x 小于负一的话，那我就做什么？我们看一下它的运算式子是 x 乘上3乘上 x 的平方，哦，所以 y 呢等于3乘上 x 的平方。好，各位这边可以看出来，哦，x 然后两个星号 2 就是 x 的几次方，那因为它是两个星号，所以它会先做完才去跟前面乘，哦，好，那如果上面的条件不满足的时候呢，就 else if 对。好，那 else if 后面的条件是什么？既然它已经不满足 x 小于1了，哦，如果它不满足 x 小于，代表什么？它一定是大于等于负一嘛，哦，好，所以介于这边呢，我们就可以说 x 如果小于等于1。然后上面因为不满足的话，会到这边来，代表什么 ？x 呢，一定是大于等于负一。好，所以我们这边只要做这样的判断，如果条件成立的话，是 x 的三次方加3乘上 x， 哈，哦，y 等于 x 的三次方，好，哦，然后呢，加上3乘上 x， 哦，加上3乘上 x，OK。Okay，啊，如果这两个都不成立的话，就是 else 了，哦，代表它一定是做什么？一定是大于一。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如果它大于一的话，它做什么？哦，就是2乘上 x 加3，所以 y 呢等于2乘上 x 加3。好，那我们最后把它印出来 ，print， 然后什么 y 等于多少？我们就逗号把 y 印出来，这样子。那我们来执行看看哈。假设呢，我们刚刚的是输入负5，对不对？得到的答案是75。好，那我们来测试一下哈。如果说我今天输入的是1的话，哦，那1哥可以看到1的三次方还是1加上3乘上1，所以是3。哦，所以呢，这个是什么？1加3多少？变4。4再减3变1，哦，答案是1。好，所以这就是这一题哈，哦。我们用Python 来写这个区间公式。再来，我们看这一题哦，标准体重计算的部分哦，已知呢，男生的标准体重是身高减掉80乘上 0.7， 那女生的这个标准体重是身高减70乘上 0.6。好，那写一个程式判断哦，这个男生女生的这个标准。好，所以他要输入两个数字哦，那第一个呢是这个身高，第二个身高跟性别。好，那只要输入身高跟性别就可以判断，所以来，好，那我们在这边呢，一样让使用者输入身高 height 等于 int 括号 input input 身高对 height， 好，然后呢 gender， 好，然后让使用者输入 gender， 那接下来做什么事情？你就是判断嘛，如果 gender 等于什么一的话。好，如果等于1代表男性，男性的话就是标准体重，哦 ，SW standard weight 等于多少？身高减80 ，OK， 身高就是 height 减80乘上 0.7， 对，身高减80乘上 0.7， 那否则的话呢？否则的话。我的 standard weight 身高等于什么 ？h 减掉70，然后呢，乘上 0.6， 这样子，身高减70乘上 0.6， OK， 好，然后存档之后，我再把它印出来 ，print， 然后呢 ，weight 等于多少？
SW 这样子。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测资哈，172。好，我输入172，真的是一，那64.3999，64.4。OK， 那另外一个测资是什么？1652哈。好，那我们再执行一次哈，1652，舒适是57。标准体重是57，这样好。那如果说我们这边看一下输出说明，它有输出要浮点数，哦，浮点数取到第一位 ，OK。所以我们要把它转换成 float， 哦，加一个 float， 我们再加一个 float 去显示它，哈，哦。我们做资料形态的转换，好，哦，变成 float。然后呢，我这边输出的部分，我再用什么？百分比，然后呢点 EF， 然后后面这边的结果是用百分比，然后 SW， 它就可以把值带进去。我来执行看看，身高是165，然后2，好，那你就可以看到是这样子。好，那我们来测试一下，如果当我们输入的是172，哦，男性，哦，它出现是 64.4， 这样就可以取到小数点后一位，哦，那这一题就 OK 了。我介绍 for 围圈的部分，哦，好，那 for 围圈的部分呢，哦，它就是使用者，哦，输入 A 跟 B， 然后计算从 A 连加到 B，哦，输出结果。那我们先看一下 for 围圈的格式，哦，就是 for item，哦，它这是东西在哪里，在某一个不管是盒子或者是序列里面，哦，把它一一拿出来之后放在这边，然后再把它印出来，哦，假设这边的指令是做列印的动作的话。好，那这个 sequence 的部分呢，也可以用这个 range 哦，因为我们有在做这个范围的计算，哦，所以可以用 range。好，那在这边我们输入两个数字 A 跟 B 哦，那我 A 收到之后放在整数转换之后的 A， 然后呢一样 B 收到之后呢，经过转换成整数之后放在 B， 那因为我们要累加，所以我们有一个 count。好，那我们的这个 for i 呢，在 range 哦，从 a 开始到 b 加一，因为 range 呢，它这个 range 的后面这个 stop 的值呢，是假设你在这边输入的是 2， 那 b 输入的是 5， 那好，那如果说你在 range 这边只有写 a 逗号 b 的话，那它会直接加到什么2+3+4， 那5为什么不加？因为它是算到 b 的前面那一个，不包含 b。所以呢，如果你是希望把 b 加进去的话，那你后面要再加一个 1，OK，好，所以这个下来就是说，假设哦，这个回圈还没有跑完，它就 count 加 i， 哦，把每一个 i 呢拿来累加，累加完之后呢，我把它转换成字串，再把它输出从，哦，输出在画面上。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几个练习题啊，第一个这个是什么？使用者输入一个正整数 n， 然后用回圈哦输出一个。字源是星号的，好，那高度是 n 的三角形。OK， 那我们来看一下，我让使用者输入一个 n， 好，等于 int 括号 input， 好，然后呢，使用者知道这是要输入 n， 好，然后我就 for 围圈括号，我就 for， 然后呢 i in range， 好，那我们的高度是多少 n？ 所以呢，我们就是要从这个。range， 然后呢，我们用 n， 好，那如果是像这样子的话，它就会从0到 n 减一，所以就0123。假设如果输入4的话，所以0123它就会出现什么？哦，有4次。OK， 好，那有4个 row 之后，内层回圈呢就 for 括号和 for， 然后呢 j in 哦 range 括号什么 i 这样子。好，然后呢，我们每一次做什么？每一次做 print， 好，那我们把星号印出来，对不对？好，加星号。好，那印完之后呢，是不是 print？ 我们希望它换行，所以呢，在这边加换行的动作。OK， 所以上面这个三到四行跑完之后，就会印换行，然后呢，上面印完就是结束这样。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的执行结果哈。我输入4，怎么会这样子？因为呢 ，print 它本身就带了一个反斜线跟换行的这个动作，所以呢，如果你希望哦，它是接在后面的，那你要这么做哦，你要逗号 end 等于什么空白，
哦 ，END 空白它就会去串接了哈、哦。那像这个反斜线你其实可以不用。OK， 那我们来再执行一次哈、哦。四，所以各位有看到吗？一二三，哎，少一个怎么办？哦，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到什么 ？I 加一，输入四，哦，是不是就达到我们要的？因为如果你只是用这个 I 的话，那变成是说 J 在 I， 而且要在 I 之前。所以当0的时候下来，你要在0之前当然没有，所以它就第一个回合其实没有做到，所以我们必须要用 i 加1的方式来显示第一个，哦，然后后面依序呢才会出现、哦、其他的这样子，哦，所以在这边呢，你只要 print 它就可以达到这样的要求，哦，所以这个是这个画三角形的部分。再来我们看一题哈、哦，好，那这一题呢是质数的判断哈、哦，那我们怎么知道它是质数？我们只要哦试试看从好质数的判断呢，我只要判断，比如说我输入一个数字十，好、哦，那我就计算从一开始，从二开始啦哈、哦，从二开始到十的一半，就是到五，看有没有人可以把这个数字除掉，如果有，它就不是质数，哦，那如果我输入十一，哦，输入十一，那我就从二开始一直到哪里？从2开始一直到11的一半、哦、就是 5.5 嘛，那我们不会算到 5.5， 我们就算到5。好，那我们就看从2到5有没有人可以把11整除、哦、如果没有就代表它是质数。 OK， 好，知道这样的一个逻辑之后，我们来看一下程式怎么写、哦、好，那我们让使用者输入一个 n 等于什么 int input n 等于什么，使用者要输入，输入完之后呢、哦、我们要有一个 flag等于什么？哦 ，false 就是说它不是质数、哦、所以我们在过程之中，如果、哦、有人可以把它整除，我们应该是用 true 好吧？都可以啊，其实都可以 true。好，然后呢，我们在 for 围圈 i in range 从多少到开始到多少？我们是不是要从二开始？二到多少？到 n 用2去除这样子。然后呢，如果 n 百分比 i 等于什么 0， 就是说有某一个数、哦、你刚刚输入的这个 n 的值可以被2、哦、被这个 i 整除的话，代表有一个数字可以把它整除掉，那它的回传就要变成什么，我的 flag 就要变成什么，这样子。好，那这样回圈到这边就结束了、哦、就它就反正让它去跑就对了。好，那跑完之后呢，我们就要看看结果了。如果 flag 等于 true 的话，哦，如果等于 true 的话，代表什么？都没有人去改到它，哦，就代表没有人可以去整除它，哦，这时候我们就是说它是 yes。那否则的话呢？否则的话，我们就什么 print no。好，我们看它的输出是 yes 跟 no， 哈、哦，都是大写。OK， 我们也。按照题目的要求好了，好，那我们来执行一下哈。好，那我输入11，它是不是质数？这边算完之后，我们希望它是变成 int 的哈，所以做资料形态的转换。好，输入11，它是质数。好，那我们再执行一次，输入7，是不是质数？是。13、12，不是。然后呢？14，也不是。OK， 好，所以判断质数呢，好，就是这样子就可以达到我们要的需求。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 while 的这个回圈哈。while 就是当条件成立的时候，我就继续做，一直到什么条件不成立，我就离开。哦，所以这边的范例是使用者一直输入一个正整数，哈，一直输入正整数，不管你输入几个。好，使用者一直输入正整数的值，直到输入负一的时候停止累计，那把累计的结果输出出来。所以从这边可以看得到，这个 C 呢一开始为0，那坏了呢就是 true。那每一次使用者输入的值在这边放到 A， 那如果 A 等于负一的话 ，A 如果等于负一，那我就什么 break， 就离开回圈，然后把结果显示出来。啊、如果这边没有 break 掉的话，它就会进入到这边去累计、哦、C 去累加 A、哦、那每次就这样持续累加，一直到最后把结果输出、哦、所以这个就是、哦、这个题目所需要做到的程式码。那我们来看一下、哦、我们要把这个、哦、
十进制转二进制的部分，十进制转二进制。那我们要怎么样做呢？可以显示这样子的一个结果。首先呢，我们要知道十进制转二进制呢，就是把十进制的值呢用二去除，用二去除之后呢，看余数是多少，然后我们把它串接起来。OK， 好，那要怎么做呢？好，那我们要十进制转二进制，所以我们一样有一个 x， 它的值是来自于 x 等于或者我们用 n 也可以的，因为反正它就是个变数。n 等于什么？让使用者看到提示讯息之后，它就会输入一个数字。然后呢，我们就一个 str 一开始 out 的 data out 等于什么 ？str 这样子我们可以产生一个空字串。接下来我们就是把 n 呢，当什么二的时候大于一的时候，我就要继续做。我就要继续做。那做什么事情呢？我就是用 out 串接所以 out str 什么 n 百分比二因为我是把余数记录下来，所以用这样子去串接。好，那最后呢？这样一直除，一直除，但是除完之后，我们每次除要把它更新，说 n 等于什么 n。除我只留3的部分，所以我就两个除号，再加在后面的是用2，所以这一行的第五行的意思就是说我n 用2去除之后的3整数3拿出来用，更新到 n 去。好，然后最后呢，我们如果说跳出来之后，所以我的这个 out 再去串接这个 str 括号 n 这样子。把最后的那个3呢也串接进来，然后呢我们把它印出来 ，print 什么 ？print 这个 out 的结果这样子比如说 dec to binary 等于多少，然后后面就是串接 out 这样。好，我们来执行看看比如说我输入4好了，那我们得到的结果应该是100。所以显然在这边串接的时候串错地方了，这个应该串在哪里？这个每次产生的东西会串在前面所以这个要把它移过来等于加什么？每次产生的结果要在前面所以加 out。然后一样的这个呢 ，str 是最后的那个3，所以我们要把它放前面，再去串接 out 这样。OK， 好，然后呢，我们再去试试看。那我们可以用什么？好，比如说我们输入4那得到100。好，那如果说我们输入这个8的话呢，是不是001？好，那如果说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是15的话是不是4亿？好，那16呢，就可以得到什么？1，后面4。OK， 好，那。到这边呢，基本上已经满足了不过各位看一下题目这边，它是要8位元的，所以你不满8位元的，前面要补0前面要补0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要怎么做好，那在 Python 里面它的字串操作里面有一个蛮不错的一个功能就是它可以用这个串接，然后呢，它直接用格式化的输出好，那这个格式化的输出呢，我们就 l out 点什么 ，left 就是左侧，然后 just 括号里面是你的总长度是要8，然后不足的部分要用什么去取代不足的时候用什么东西去补，所以我们就用0去补它。好，那我们为了要达到，如果说位数不满8个的时候，前面补0，所以呢，我们可以用字串里面的格式化输出点什么？我们可以用这个，然后呢，我们把它靠右 ，l 好 r just， 然后呢，总共长度是8，然后呢，因为它靠右了，所以前面会空出来。那不足的地方，我们用0去表示它。好，所以执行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出来假设我输入8的话，0248，8在这里，那前面因为不足，所以它就会补0，这样可以吧？好，所以我们再执行一次，我们输入127。127呢就是10有7个1，那前面补0。
所以呢，你这样子就可以很轻松的哦，达到你要的目的。那不足的部分呢，我用零去补它，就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结果。好，再来看这一题哦，我们让使用者输入一个正整数 n， 然后呢，输出一加二加三一直加到 m， 但是这个 m 加上去之后的值呢，要小于等于 n。好，也就是说，它如果超过 n 了，就要怎么样？就要跳出来。好，那我们要知道说，你从一加到多少，那个多少呢，可以达到什么？哦，可以达到你的值，累加的值小于 n。来看例子齁，我如果输入 55， 那他就会问你说，你从1加到多少的时候，那个 m 是多少，可以达到大于等于 n。 哦，所以输出就是什么 10， 我们让使用者输入一个 n， OK， n 等于什么 int， 然后呢 n 等于，接下来做什么事情，我就开始去累加齁，假设 count 一开始为0，如果你的 count 目前呢，哦，等于等于 n，那就 break 这样子，那否则的话呢？否则的话，我就看一下它呢有没有大于哦。往下再踩一步的时候，如果超过 n 呢，我就怎么样？就跳出去。所以来看一下这样的一个写法哦。输入55的时候，输出是10；那输入77的时候，答案是11。哦，这样就可以满足我们的 要求了哈，所以看一下，我再说明一次。坏了呢，这是 true 哦，一直执行。然后呢 ，count 就加等于 m 哦，就是每次把 m 加进去。那我判断我这个 count 已经加完之后呢，是不是等于 n？ 如果是的话，我就跳出来，然后把结果显示出来 ，m 是等于10。OK， 好，那如果说这个，如果说它加完不是等于 n。但是呢，它如果再往前再踩一次，哦，就是说 m 再加1之后会超过 n， 那我就应该回传现在的 m 了，哦，这一行就不会去执行到，所以出来就印出来。啊，如果两个条件都不满足，其实它还离 n 有点远，所以它就会再执行这一行去把它加出来，哦，以此类推。所以这一题呢，哦，这样子就可以达到我们的要求。OK， 好，以上呢是这个这次的这个流程控制的一个介绍，提供给各位参考。